现在我们来更换这台洗衣机电容器啊。首先把这个带子把它取下来，或者直接剪掉，直接剪掉啊，直接扯掉好了。扯掉之后，我们把电容的2根线，电容器上的2根线找出来，电容器上的一根红色和黄色，然后直接把它剪掉。剪掉之后，把它用剪刀把线拨出来，线头拨出来，再把我们准备好的新的电容器，然后把它拧上去。拧上去之后，找胶带或者是像有这种线帽的话，用这种夹线帽把它夹上去，或者是用胶带把它粘起来。剩下的步骤，然后我们找螺丝刀把这里面的电容器上的螺丝把它拧下来，把新的电容器，然后把它固定上去就好了。